想吃顺德鱼生啊，今天 Jason 教你怎么吃，走。星爷鸡煲，他们家做桑拿鸡和鱼生，在北京的老广人心中是非常认可的。这老板可是个大吃货啊！阿星啊，你是顺德人吗？顺德，对。198一套的顺德鱼生脆肉碗来了啊！这种鱼是吃蚕豆长大的，肉质脆韧无比，而且在精湛的这刀工下，每一片都晶莹剔透，薄如蝉翼，吃起来也是鲜甜爽滑啊。一点没有淡水鱼的土腥味儿，但是呢，其实不太建议大家直接生吃，因为毕竟还是有一点寄生虫风险的。想要安全，咱们可以选一个海鱼。今天我们订了一条海鲈鱼啊，只要这刀工过硬啊，其实一样可以切得很薄很薄。捞黑捞黑，风生水黑。鱼生啊，要放盐提鲜味儿，倒入灵魂的熟花生油拌匀，然后加芋头丝、野山椒、教头、姜丝、柠檬叶，再加几粒花生米，敲重点啊，千万别一上来就放酱油。顺德人讲究原汁原味原色，刀工非常好，切得薄它才能够跟调料充分的搅拌入味。鱼花奶，一条鱼身上就这么点啊，就相当于这个鱼身上的五花肉。这个吃法呢就比较简单了，蘸着酱油、芥末，又脆又油脂，很像吃那个湿鱼的鱼脸颊。鱼生呢，在咱们古时候叫鱼块，日本的鱼生、韩国的鱼生，它的老祖宗就是这个。烧鹅78一份，蘸点梅酱。广东烧鹅里面的皮一定是要酥脆的，火候挺大的啊，有点大了。他们家还有这个桑拿鸡，鸡骨熬的汤，加了各种草药，还蒸这个蘸酱鸡，4分钟，哇！广东正宗吃法，蘸上这个姜油，鸡皮上油脂很多，鸡肉吃起来比较弹。宇哥啊，这是上色上的不错，按一点椒盐呐、好多汁，皮焦脆，强烈推荐，挑不出毛病。记得关注啊。